谁啊？七神库图佐夫然后七神巴尔的摩，还好塞班啦。又是塞班。我右转哦。我只能说，玩这个游戏真的是可以修身养性，玩一玩真的莫名其妙脾气都没了。把那个线都没那么乱，德反而国船的线乱成这样，啊，什么线？那个上面的那个牵线，牵线什么东西？上面的电线超乱哦的，德国船超乱。你说船上面的线，我想说你对啊，你房间的看苏联线是什么的船，东西？苏联的船还算整齐，德国船拉萨嘞，蜘蛛网。哎呀，那个没关系啊。德国比较重视陆军嘛，对船舰的那个维修可能稍微就拉垮了一点。我觉得不是他注重陆军，是因为他没有办法注重海军。也是。不要这样，德国做的东西基本上都蛮好看的。对啊。那撇除掉电线以外，我觉得还算好看。你看德国虎式、豹式坦克嘛，都蛮漂亮。你看我多海哪有白穿，鸡排钓鱼楼全吃。你怎么这样说呢 ？Nelson ，Nelson，你这个方向不对，我帮你矫正一下你的方向。你应该要面朝我们。我丢你鱼雷，你来矫正一下你的方向，快点。啊，你不矫正哦，那你就吃雷吧。哇，他们全部跑到那个上面那个岛那边哦。我看到了，没有，我用鱼雷的位置去丢了。想说你直接开炮了，我根本没看到人。我掉头，我要拉距离。中间这边一台都没有驱逐舰，驱逐舰要么在上，要么就在。有了，去在那边。哦，我看到了，看在左边，难怪都没看到他。不好意思，通常我盯上的猎物都是会被我持续攻击的。Nelson，你就承受我轰炸机的怒火吧。干没炸穿啊，靠北啊，怒火个屁呀、看我们驱逐要死了啦！真的假的？哎呀，看起来是要死啦！他直接这样冲上去，对面还有2台巡洋舰在那边，他自己一点啊 C2，干，马上出师不利。我们一台主力舰在上，一台主力在下。哎，你们要往回打是不是？我打那驱逐在那边啊，而且我这张地图那么小，我还是打到那边主力舰啊。嗯。开炮喽！看我有队友加持嘛，我现在射程20几公里，开玩笑。上面这台主力舰是谁？哪一台不是一台焰战叫什么？怎么拼啊？我看不到了。最上面这台有一个什么 R1什么的。焰战号，还是焰抵抗号？不是吧 ？Resistant，英国的。哦 ，OK， 英国的。跑走。你看啦，我们不止没有驱逐，我们还没有巡洋，所以我们命定的，我们没有队友。被发现。
我要开声纳吗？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我觉得现在都还很远。基本你自己看看状况调位置哦。我知道啊，我有在动啊。为什么要摆这个语音？为什么要用那个指挥官？很嗨啊！我是很喜欢，没有错啦。是。驱逐舰，你喜欢躲吗？那我们就来玩吧。来看看你会在哪里呢？啊，就这只好。哇，我干不行。没关系。好，那上面的我只能说抱歉，我必须取舍，我没办法帮你了。下面还是比较多船，要帮下面优先啊。那你在打那个吗？哇，我在在打驱逐吗我在抓驱逐啊。 ？OK， 我开雷达，继续打。啊，打不到算了。抓他了，受不了。中一颗雷，应该残血了吧？对，3分残血3。一堆鱼雷。好。啊。漂亮。到他哦。是。OK， 然后你们继续从下面绕过去。铁臂之。七神。俾斯麦。七神在哪里？七神在最左边。哦，嗯。离那主力舰开七神那是再好不过了。有点困难啊。最边边哦。我会尽可能援助你们的。毕竟德国人专打德国人，俾斯麦我会好好。俾斯麦应该很好，你打俾斯麦应该很好打吧？对，我吗？我刚刚已经送他3颗鱼雷了。没有说鸡排打他应该很好打。对 ，Hefty 有机会你先打七神，那个荷兰的那个火力应该没有你猛。
搭飞机啊，搭飞机你旁边都是船啊，你没毛打、啊。来了，鱼子，啊不对 ，Be Smile。哎、真的有点过分。果然德国人专打德国人，直接穿3颗。啊，鸡排铁币是交给你了，我去追那个另外一边那个。再穿1颗。水，哎、被我烧死，不好意思啊，枪，不好意思啊。没事，easy。剩下2台巡洋是什么、啊？一台 LA 什么东西的？等一下，那我没这样的看过。话，那我去弄上面那2台主力了，因为他们应该会开下来想办法站起来。打2只哦。你投铁啊，你投铁小个位置投铁、啊。哦，主力现在在，是吧？哎、七神残血。上面这2台主力舰千里迢迢啊，我只能说，我送你离开千里之外呀、拜拜。必死。OK， 很好的团队协作，就是这样。对面航母哪一台啊？塞班。没看，塞班哦。然后对面主力舰是 Nelson 跟 Resistance， 对，我记得都英国的。快打塞班啊 ，FD！ 我打了，我再走。然后我建议你就是你要么头就右转，因为那个主力舰在那边。对我觉得你右转好了，因为那个主力舰在那边。啊，这个炮线实在是有点太直啊，直到我打不到他呀。对面塞班是放弃挣扎了是不是？他放弃挣扎。放弃了。哼，没有那我个靠，你怎么躲在这种角落啊？那个属猪呀，没有在看小地图啊。哎 ，Hefty， 你左转，你去站点。哦，好。你去站点，你就不要开炮，你就卡在那个最边缘。这里哦。左转，你就左转，对。也想站点是不是？就看谁站。也不用站点啦，剩2分钟啊。对啊，也不用站了，真的，因为他们是不可能站下来的。一交战，大家都拒绝交战了。对啊，大家都拒绝交战，不用交战了啊，交给我就好，不用交战。让你感受一下什么叫做时代变了，主力舰。那血量多少啊？半。不会。让你感受一下什么叫时代变了，主力舰。它是 Forza Horizon 491耶。你说 ID 还是什么？它的名字啊，它是地平线赛车地平线的那个 Forza Horizon。哦，是哦。对啊。来打我，快打我！
我挑衅你。啊，快死了、欸！快死了！对啊。好硬要，太硬要了。哇，这场舒服，打了